这个集创平台呀，简直无所不能，上天入地。停！谁让你这么播的？稿子这么写的吗？导演，我没记错呀。什么叫做无所不能？你给我好好解释解释。要是不会拍摄、不会剪辑、不会写脚本怎么办？使用集创平台 AI 视频脚本和智能成片功能呀。要是不会写文案、抓热点、做美图怎么办？使用集创平台声频卡和图文生成功能呀。要是不会写直播脚本、搭建直播背景怎么办呢？使用集创平台 AI 直播背景和 AI 直播脚本功能呀。导演，你说这集创平台神不神？是不是无所不能？哎，这么说的话，我们这稿子确实应该好好完善完善。这些信息啊，我都是从左下角链接里看到的，这可是电商人创意无限的小秘密。最近啊，还有年底大促100亿流量扶持的活动呢。另外，关注抖加小助手，助力你的生意更上一层楼。